气势如虹，震撼全场之股市勇气舞开场秀，所有的朋友掌声欢迎！好，我们首先由我们许师傅来带领了一群爱好的诗意武术及传统民俗技艺之热情的这个年轻人啊所组成的团体。那么团员呢，秉着共同的理念、兴趣目标以及有制度的训练哦，在这里呢也为大家呢来呈现哦，他们在这个国内外受到这个非常多的这个邀约啊，让我们一起来掌声好不好？也祝福我们的凤季新的一年雄威正天。